欢迎来到三国茶馆，我是说书人柳玉。三国历史中真正留下记载的女子并不多，比如人们常常提到的美女貂蝉，在史册里是不存在的。江东的大乔跟小乔则是一笔带过，没有什么故事。而今天要说的这一位啊，孙权的妹妹，刘备的夫人孙夫人，她的人物形象就鲜明多了。这位孙夫人名字不详，有人说她叫孙仁，有人说她叫孙淑，但都没有确切的根据。京剧里给了她另一个名字孙尚香，这个名字流传最广，所以我也就照这习惯以下称她为孙尚香。孙尚香反应机敏，身手矫捷，为人刚强勇猛，颇有她家哥哥们的风范。孙家身上流着战斗的血脉，我们知道孙策爱打猎，其实不只是孙策，孙权也爱骑马打猎，他特别喜欢打老虎。江东重臣张昭曾经很严厉地对孙权说，你想当英雄，那就该率领军队征战天下，不该跟猛兽打斗啊。孙权虽然觉得惭愧，但还是挡不住他想打老虎的决心。张昭劝告后，孙权改用比较安全的打猎方式，建造射虎车，四边有栅栏，上方开孔，孙权就在车中射箭打猎，有时猛兽上前攻击，孙权就在车中搏击，乐在其中。这段故事让人又好气又好笑。先前孙策哥哥亲骑外出遇到不测，但孙权还是没学乖，他就是要打猎。从这件事当中，我们也可以想象孙尚香从小生长在这样的征战世家，他当然跟一般的女生不同，比起拿笔，他更喜欢拿刀拿剑拿弓箭。孙尚香射箭本领如何并没有具体记录，但他好武则是事实，这也成为了游戏中孙尚香常见的形象。说起孙尚香最重要的历史事件，当然就是嫁给刘备。时间背景在赤壁战后，刘备南征荆州四郡，各位可能听过这荆州四小龙：武陵太守金旋、长沙太守韩玄、贵阳太守赵范、零陵太守刘度。这四人向刘备投降，刘备拿下了半边的南荆州。原本孙权看刘备军团还不成气候，突然间刘备得到数郡，又接管了刘琦的军队，成为不可忽视的力量。于是孙权释出善意，将妹妹嫁给刘备，刘备也亲自登门去见孙权，两边算是亲家了，互相演好，联络感情。这时候大概是刘备跟孙权友好度最高的时刻了。不过刘备娶孙尚香回家时，剧情开始有了重大分歧，历史线跟《三国演义》的创作线完全是两个故事。演义中，孙权嫁妹妹只是想把刘备骗来东吴，其实是想害刘备。刘备带走孙夫人，周瑜连忙下令追击，先后派出蒋钦、周泰、徐盛、丁奉，刘备仓促逃命，眼看难逃此劫，孙夫人卷起车帘，走出车外，大声喝道：“徐盛、丁奉，你们想造反吗？玄德是大汉皇叔，又是我丈夫。我已经决定跟玄德回荆州，你们给我滚回去！”徐盛跟丁奉齐声道：“不敢，请夫人息怒，这是周都督的命令啊！你们只怕周瑜，却不怕我。周瑜能杀你们，你以为我杀不了周瑜吗？”哇，小香香太狂了！在小说里，孙尚香是全心全意向着刘备，诸葛亮也没有放过这个机会，对周瑜大开嘲讽。孔明下令让军队对东吴士兵喊道：“周郎妙计安天下，赔了夫人又折兵。”以上这些是创作情节，不过我觉得有一个地方写得很妙，就是把孙尚香描写成一位性格骄傲又强硬的江东小公主。我们接下来再看看历史记载的部分。孙夫人性格刚猛，出嫁时还带上了100多位婢女，人人站立执刀护卫。刘备每次走进房内总是心惊不已。想象一下，刘备新婚想要进入夫人房间，看到一排带刀的侍卫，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这画面真是惊人啊！历史中，刘备那年48岁，孙尚香比孙权小，大约20出头。当然，年纪不是最大的问题。如果真心相爱，老少配也可以很幸福美满。但这桩婚姻明显就是政治联姻。三国戏剧或游戏中，刘备跟孙尚香甜蜜的画面，恐怕很难成真。在公安有一座禅林故城，又名孙夫人城，相传是当年孙夫人所住。为什么建这个城呢？据说孙夫人跟刘备互相防备，都怀疑猜忌对方，所以孙夫人住在这城中，不跟刘备同住，两人分房，分得非常彻底。历史跟创作有一点相同的是，孙尚香确实就像个充满英气的刁蛮公主，所以我特别喜欢演绎前面那段她喝退东吴将领的场面，很符合香香的人设。
在赵云的记载《云别传》中，说到孙夫人嫁来时，还有一对陪嫁的江东士兵，这些东吴人常常仗势欺人，不守法度。刘备因此命赵云掌管内事，维护秩序。后来刘备西征入蜀，孙权派出大队舟船来接妹妹，孙夫人还想把后主刘禅带走，赵云跟张飞连忙带兵拦截，救回了后主。说到这边，我实在很难相信历史中孙尚香跟刘备有什么情深意重的互动。假如说孙尚香爱夫君，爱到想要把阿斗带回去，实在说不通，这怎么看都像是绑架案吧。而我们万能的子龙又救了后主一次。事实上，关于孙尚香的历史继续也就到此为止。他往后回到东吴做了些什么，过着什么样的日子，如今难以得知。不过在《三国演义》里，后面还有一段浪漫的故事。孙夫人虽然被接回吴国，但心仍向着刘备。刘备在夷陵萧亭大败，传言说刘备已死于军中。孙夫人驱车来到江边，对着西方痛哭，投江而死。尽管是小说创作，但后来安徽省还真的建了个林则夫人祠来纪念这段故事。那为什么小说这么写呢？一方面当然有偏心蜀汉的意味，而且旧时代的观念认为女子应该对丈夫忠贞。但除了这种古板的思想，我认为还有另一个原因。当年正值大好年华的孙尚香必须离开家乡嫁到另一边去，偏偏刘备跟孙权两个势力后来又闹矛盾，夹在中间的女人是最为难的。创作如此改编，让她增添了悲剧的美感。最后说一下，史册中还剩下一个地方可以找到孙夫人的记录。在《三国志·法正传》中写到刘备一生有三大危难，各位不妨猜猜是哪三个大魔王让刘备感到警戒恐惧呢？诸葛亮曾说，刘备的三大威胁，北边有曹操，东边有孙权，另一位则是他的枕边人，生怕孙夫人随时对他不利。孙尚香竟然被拿来跟曹操、孙权两个 BOSS 并列，他到底是有多可怕啊？当然了，各位观众如果喜欢强势任性的小公主，喜欢带点 S 气场的女生，说不定会觉得这样更完美啊，真香。顺带一提，在我说刘备的夫人那一集，曾说过刘备有个八卦传言，就是喜欢把玩玉人。这回又说到孙夫人房内有一群带刀的婢女，但注意原文哦，每入房中心肠凛凛。如果刘备真的害怕，那干嘛常常走进去？你可以不要靠近啊。究竟刘备是不是有些特别的爱好不能跟别人说呢？这我真的不清楚，交给观众们自由想象吧。今天的故事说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欢迎订阅并且打开小铃铛，收看更多精彩故事。你的订阅、按赞、留言就是我创作最大的动力。我是说书人刘玉，我们下次见。